接下来我们跟各位谈的就是供电跟发电。啊，台湾目前主要的发电的方式有水力发电、火力发电跟核能发电，有些地方还有所谓的风力发电。然后呢，这里面，基本上刚刚讲过了，就是让东西在磁铁里面转圈圈，转完之后呢，电磁感应产生电。但问题是它怎么会转圈圈的方法有点不一样。其中火力发电跟核能发电的基本想法是一样的，当我们看得到 ，OK， 我们有水力发电、火力发电、核能发电跟风力发电。风力发电，好。然后呢，发了电之后要送出来，这里又有个输配电的系统，有各式样的电线、电塔，什么什么什么之类的，像这样。啊，这个图比较复杂。最左边呢是发电系统，有核能发电、水力发电、火力发电，然后送出来，有一个超高压的变电所，然后开始送出去。有些工厂电压比较大，就直接送出去，然后送出去，送出去，然后依次的会降压，一次变电所，二次变电所，最后送到你家里来，就最小朋友进到你家里。这里有一个最右边数过来有一个所谓的杆上变电器，让我看到，可是现在这个已经几乎要不存在了，就要送到你家里来，就是个输配电的系统，简化成就像长这样，简化成这样子。好，发电厂出来的会有一个升压变电所，让它用超高压送出来。为什么要超高压送出来？后面会教，学测考过，学测考过，为什么要升压送出来？我们后面会教学考过，然后送到以后，但是实际上进到工厂、进到那个家里的时候，不能这么高压，所以要经过一个降压。然后这有个杆上变电器，就是以前啊有那个电线杆上有两颗，然后就变电器，然后这个是最后进到你家经过它。可是这东西现在已经快要绝种了，为什么？就现在把它放在地上，现在都快变了，就放在地上了。所以你现在已经大概找不到这个杆上变电器了。但是意思是一样，就是我进到你家里之前，要有一个变电器送到你家里去。那事实上要送到你这个社区之前，也必须要有个变电器，降到适合这个地方的。南亚国中也有一个变电器，大的变电器就在我们进校门。操场旁边有个小房子，记得吗？好，操场一个小房子，他刚好那边一个小房子，那个小房子就是莱雅国中的变电器所在。那个地方如果炸掉，莱雅国就没电了。是呀、啊，莱雅国就没有，啊、我们莱雅国就没电了。你们应该告诉我们的，所以那个就是我们的，那个就是我们的电的来源。外面送进来的电，经过它之后，变成我们可以用的电，变成我们可以用的电啊。所以那个地方如果挂了，我们莱雅国中就没电嘛，我们那边就没有电，然后就到你家里，这是简化的一个输配电的系统，让你能够了解一下。好，刚才讲过了，发电系统有火力发电、水力发电跟核能发电。如果是火力发电，是烧煤、烧重油或烧天然气。然后呢，如果核能发电就是用铀矿，用铀当然会加，会用铀，基本上都是拿去煮开水。然后把开水煮好以后变成水蒸气，然后冲出去推动涡轮机，让它能够转圈圈，然后就产生电了。所以这个是火力发电跟核能发电，基本上就是煮开水、水蒸气去推动涡轮机，让它会转。那如果水力发电呢，就是水从高往低触动，高往低，什么能变成什么能啊？未能变成动能，然后下来之后让它转圈圈，然后呢就发电了，就发电了。风力发电就直接用风吹，直接用风去吹，让它转圈圈，然后呢就发电了。但我会看到一下下 ，OK。所以这个火力发电，我们可以烧重油的，可以烧天然气的，可以烧煤的。然后呢，核能就是用铀矿的，然后去锅炉煮开水，煮开水，然后开水煮完之后有蒸汽，蒸汽推动涡轮机，就爆炸，涡轮机让它转圈圈，就发电了，完全就发电了，这是基本的过程，就是这样子。那如果是换成，知道这火力发电盖土，
你就是跟你就看看就好了，就是煮啊、烧煤啊，然后加热啦、水蒸气啦、冲出去啦、推动涡轮机啊，然后转圈圈啊、产生电啊，就是简单的再跟你各位写一次而已。OK。那么水力发电就是用水冲嘛，有个水用水冲，啊，上面有水往下冲，转圈圈就转了，转圈圈，然后呢就发电，就是水力发电。用水往下冲，让它转圈圈，让它转圈圈。风就很简单了，就直接风吹嘛。有个大的风扇，风一吹它就会转圈圈，涡轮机转圈圈。转圈圈之后呢，里面就发生电磁感应，就有电了，就有电了。所以就是风力发电，就是简单的跟各位概述各种发电方式，各种发电方式基本上的过程是怎么一回事，跟各位做一个简单的说明跟介绍。